子多幸运遇到你，多想几遍也是感激你，不顾劝说坚定选择和我在一起，风餐露宿颠沛流离也不弃不离，再后来看我功成名利，你也曾一语自怜自艾，可生活啊除了胜利没什么足迹，夜里回首患难岁月我泪流不已，我希望最初是你后来是你最终也是你，我不爱你谁爱你，不能让你的亲朋我的故人笑话是一场游戏，我希望花开是你叶落是你白首不相离，我不爱你谁爱你，可是我三生有幸遇见了你，你是我此生最好的运气。多幸运遇到你，多想几遍也是感激你，不顾劝说坚定选择和我在一起，风餐露宿颠沛流离也不弃不离，再后来看我功成名利，你也曾一语自怜自艾，可生活啊除了胜利没什么足迹，夜里回首患难岁月我泪流不已，我希望最初是你后来是你最终也是你，我不爱你谁爱你，不能让你的亲朋我的故人笑话是一场游戏，我希望花开是你叶落是你白首不相离，我不爱你谁爱你，可是我三生有幸遇见了你，你是我此生最好的运气，我希望最初是你后来是你最终也是你，我不爱你谁爱你，不能让你的亲朋我的故人笑话是一场游戏，我希望花开是你叶落是你白首不相离，我不爱你谁爱你，可是我三生有幸遇见了你，你是我此生最好的运气。多幸运遇到你，多想几遍也是感激你，不顾劝说坚定选择和我在一起，风餐露宿颠沛流离也不弃不离，再后来看我功成名利，你也曾一语自怜自艾，可生活啊除了胜利没什么足迹，夜里回首患难岁月我泪流不已，我希望最初是你后来是你最终也是你，我不爱你谁爱你，不能让
人笑话是一场游戏。我希望花开是你，叶落是你，白首不相离。我不爱你，谁爱你？还是我三生有幸遇见了你，你是我此生最好的运气。多幸运遇到你，多想几遍也是感激你，不顾劝说坚定选择和我在一起，风餐露宿颠沛流离也不疾不离。再后来看我功成名利，你也曾一语自怜自艾，可生活啊除了胜利没什么足迹，夜里回首患难岁月，我泪流不已。我希望最初是你，后来是你，最终也是你。我不爱你，谁爱你？不能让你的情碰我的故人笑话是一场游戏。我希望花开是你，叶落是你，白首不相离。我不爱你，谁爱你？还是我三生有幸遇见了你，你是我此生最好的运气。我希望最初是你，后来是你，最终也是你。我不爱你，谁爱你？不能让你的情碰我的故人笑话是一场游戏。我希望花开是你，叶落是你，白首不相离。我不爱你，谁爱你？还是我三生有幸遇见了你，你是我此生最好的运气。三生三性一共分为4个部分来学习。A 部分，面向3点准备，5、2、7、8，手放松，1、2、大3、4、5、6、7、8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打1。好，这部分动作刚才已经说过了，先面向3点。前面这个步伐，第一步幅的时候是整个重心推上去，后腿是蹬起来的啊，1、2大3、4、5、6、7、8打开，打开的时候面向1点，手从胸前向旁边大臂小臂拉出去，胸腰给起来，左手放松，然后接下来的时候要注意上右脚，低头拎，整个胯是拎起来的，眼睛也看起来，3、4、5、6、7、8的时候吐气，转腰，同时加上主力腿蹲膝盖
5、6、7、8。好，32的时候要上右脚，往远够，肩膀也松出去。3、4、5、6、7的时候，快速的出右腿，夹下旁腰，眼睛顺着看出去。4、2，身体方正，转3、4。好，重心在后腿上，松下来，留住。好，身体胯是对齐点，转腰，重心向前倾，接下一个动作。这一排的手势1是下一部分的，注意节奏。B 部分5个8拍。好，我们刚才结束动作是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推右脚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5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后边这一个8拍是情绪啊，后边这个8拍是情绪。好，刚才说一个重拍。1，看重心是靠前的，看1点，2、1、2、3、4，继续情绪抬起，胸腰给出来，5、6、7、8啊，我们脚底下有点这个当代舞，不要求开，脚尖冲前就行，重心依然冲前。好，向前够，然后推右脚，2、2的时候，3、4，脚底下要快到3、4。啊，除了这个退步，还有一个重心的转移，2、2、3、4，好，整个胯也转过来，5、6、7、8，肘垂下来，胯蹲，5、6、7、8，好，手从哪儿落，然后从哪儿回去，3、2，敞胸腰，3、4的时候，左腿拎起来，重心把它带起来啊，脚冲前，5、6、7、8。好，脚底下是右左右左右左啊，脚底下是后退前进，右脚退，左脚退，给啊，我们来一次，7、8、4、2、3、4、5、6，好，这个有转的动作，感觉整个世界都翻了。那种感受，情绪带进去就可以了。C 部分4个8拍，5、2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转身。这部分动作做2遍，然后到第2遍做的时候，情绪达到高潮了，和原来动作是直接上步，到高潮的时候加一个膝腿跳，上左脚，膝右腿，5、6、7、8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动作是一样的。然后到最后的时候，5、6、7、8，转身上步，5、6、7、8。第2遍做的时候多4拍，注意做2遍的时候，这个节奏是不一样的，节拍是不一样的。好，这一部分动作，上步，手经过下，1、2、4、5、6、7、8，踏步啊，这个手指甲要延伸，别折腕，2、2、3、4，送出去，2、2、3、4，啊，提起来，左手撑着你走，5、6、7、8。好，接下来的动作是右手落，左手给出去，五指张开，手心
面向你身体的方向，3、2、3、4、5、6，全部都是张开。7、8的时候，右左上步抱住自己。好，接下来转胸腰，抱住自己是7、8，然后4、2的时候是右后左前，记住这个胸腰的时候要画一个平圆。7、8转身，再说我接的下一个部分动作是一样的。只是最后多了4拍，大家这边要注意。第一部分间奏，4个8拍，5，上一个动作是结束的5、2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这一部分动作主要是脚底下，我们是最幸运的事情，5、6、7、8，就想着美好就好了这个手至于是这么放呢，还是这么放呢，还是放松呢，都不重要视频演示可以这样，1、2、3、4，就是特别美，6、7，特别美，身体带动，加上头，想的都是美好的事情的。接下来这个动作的时候，向后做摇臂动作的时候，腰要主动干什么呀？拧转，2，指根用力，好，放在自己的心口上，走走。好，第二遍做的时候，向你刚才出场的方向走回去，然后再接第二段，哒啦哒啦啦哒啦哒啦，整个就是我们舞蹈的从头重复了。